今天女朋友不在，带女朋友玩手感的大舅来江边打路演。听说最近江边随便抛一杆不是红眼，这是我的自流钓点，啥鱼都有。我在这中过黑鱼、翘嘴、罗非、红眼、蓝刀。虽说这边鱼体型都不大，但是鱼种全。白天在阴面晒不到太阳，做钓环境也很干净凉爽，绝对是休闲钓圣地。中了！哎呦，哇，可以啊！啥鱼啊？罗非啊！中了！哇，大舅先破！哇，绿色的好漂亮！可以，来，上扣！他别蹦了，再蹦他妈把我线蹦坏了！哎呦我操，这够狠的了！哇，这个可以，这个炸起来好吃。这么炸的啊！哇，那咬的口感，你看，哇，小心钩子，穿肉皮进去的。哎呀，看到远处有大红眼炸水，一般这种情况往炸水的地方扔肯定没错。中，力道大捏，像吃了砸昆蛋蹦。我操，中！哎西罗非，我还以为是，哎，搞笑了啊！我想钓那条大红眼的，我去，上了只罗非，哎，难受。大舅也中了，看来罗非集体出来觅食了。3条，再来2条回去炸鱼了。我刚刚看到一个巨大的红眼，本来我想钓它的，它应该会咬钩，但是结果我钓红眼的时候，路上它被它给咬了一口，气死我了。它给截糊了。啊，这个直接往那线上套的是吧？嗯，对。你们看左下角这个出水口，一个连的罗非在吃东西，这谁引得了？不行，这个亮片是很招鱼的，但是我的轨迹不够，所以我得斜抛。这种勺形亮片在水里泳姿还是很骚气的，所以说中鱼几率还是很大。沿着岸边搜，看会不会好一些。假如你们想钓罗非，基本沿着岸边搜，肯定能中。罗非白天都会聚众在岸边聚餐，扔岸边就相当于直接扔进他们食堂里，比你往江中间远投更有效。现在正好经过鱼群，但没有一条罗非咬，看来今天活性不高，光靠云搜肯定没啥用。这时候就要用祖传手艺逗一逗，激发他们的食欲和咬口。单手拿杆子，怕近身的抖动。哇，中，呼呼呼！在这逗着它就上来了，罗非真的太可爱了。大舅快过来，这边很好中。说实话，这边有一堆鱼在那啃食，我刚才逗它就过来了。哇，说实话这个亮片反光纹理做的都非常棒，然后钩子呢也是防锈钩。这种罗非鱼看它会拉屎，看到没？所以说千万不要捏它肚子，捏它嘴巴来去摘钩，捏它这个鳃上扣。这么倔强吗？看到底下那个小黄鸭，就我的，哇，一排，呼！那就妈吹了。哦，那怎么走啊？今天活性不高，只钓了4条。这是昨天在这条河的战绩。鱼口这东西时好时坏，没规律可言。再老的老手也可能打龟，这大概就是钓鱼的乐趣。差一条，5条，正好一人1条。搞定。哇，有一条还挺漂亮哦。我去，罗非最容易甩屎在身上。